世间万物皆有轮回，人生不过是一场大梦。古人云：福祸相依，因果相生。看似命运无常，实则自有天道。不知从何时起，周朝小县城里流传着一个奇特的说法：丧偶者皆是上天垂怜之人。这话听来荒谬，却在仲宇身上得到了离奇印证。仲宇异界不一，年方30有5，原本与妻子相敬如宾，育有一子。然天降横祸，爱妻病逝，留他独自抚养幼子。众人皆叹其命运多舛，却不知这竟是冥冥之中的天意安排。仲宇悲痛之余，踏上了一段寻找生命真相的旅程。不曾想，这一走，竟揭开了命运背后不为人知的奥秘。仲宇是周朝一个名不见经传的小县城里的普通人。35岁的他，身材瘦削，脸上总挂着一丝若有若无的忧郁。他在城北开了家不大的布坊，日子过得清简，但不算拮据。他与妻子柳氏结为夫妻已有10载，育有一子仲小宝，今年刚满7岁。那是个寻常的春日，柳氏突然高热不退，请了郎中看诊，却查不出病因。3天后，柳氏不幸撒手人寰，留下仲宇父子2人相依为命。仲宇悲痛欲绝，整日以泪洗面，若非尚有幼子需要照料，几乎想随妻子而去。爹爹，娘亲去哪里了？她什么时候回来？小宝天真地问道，眼中闪烁着期待。仲宇强忍泪水，将儿子紧紧搂在怀中。娘亲去了很远的地方，她不能回来了。那我们去找她好不好？小宝眨着大眼睛问。仲宇无言以对，只能一遍遍抚摸着儿子的头，心如刀绞。丧妻之后，仲宇的日子过得愈发艰难，白天要照料布坊的生意，晚上还要照顾小宝的起居，一个人撑起一个家，实在力不从心。好在邻居王婆见他可怜，常常帮忙照看小宝，才让他勉强维持下去。仲兄，节哀顺变啊！好友李四前来吊唁时说道，人死不能复生，你还有小宝要照顾，万不可想不开啊！仲宇强颜欢笑，我明白，多谢兄弟挂念。日子一天天过去，仲宇的心情逐渐平复，但每当夜深人静，躺在那张曾与妻子共枕的床上，孤独感便如潮水般袭来，让他辗转难眠。一日，仲宇带着小宝去城东的菩提寺上香。菩提寺香火鼎盛，据说寺中的明心大师通晓天机，能解人世间种种疑惑。仲宇并非虔诚的信徒，此行只是为了散心，并未抱什么希望。谁知刚踏入寺门，一位身着灰色僧袍的老僧便迎面走来。施主面带愁容，想必是遭遇了不幸。老僧慈眉善目，声音温和。仲宇诧异，大师何以知晓？老僧微微一笑，贫僧看人多年，一眼便知悲喜。施主可是丧妻不久？仲宇更加惊讶，大师明察秋毫，在下确实丧妻半年有余，随贫僧来吧，或许能为施主解开一些心结。老僧转身引路，仲宇犹豫片刻，便牵着小宝跟了上去。老僧将他们带到一间幽静的禅房，泡了一壶清茶。施主可知，丧偶乃天意，实是上苍的怜悯。仲宇闻言不禁苦笑，大师此言差矣，内子早逝，留我一人带子，日子难熬得很，何来怜悯一说？老僧不慌不忙，从袖中取出一本发黄的册子，天机录中有云：人生凄苦，失偶反得3福。施主失去爱妻，痛苦难当，但冥冥之中，上天已为你安排了新的道路。仲宇半信半疑，但出于礼貌，还是认真听着。老僧继续道：丧偶者多是前世有大功德之人，上天怜其孤苦，反而会赐予特别的机缘。施主若不信，不妨记住贫僧的话，待到3日后，你会遇到一个身穿青衣的老者，他将引你进入一段不可思议的旅程。仲宇虽然不太相信这些神神叨叨的话，但老僧的真诚让他不好直接拒绝。他道了声谢，
便带着小宝离开了菩提寺。回家路上，小宝天真地问：爹爹，和尚爷爷说的是真的吗？娘亲离开我们是好事吗？仲宇蹲下身，平视着儿子的眼睛。不，小宝，娘亲离开我们是很伤心的事，但是我们要坚强地活下去，这才是娘亲希望看到的。3天后，仲宇如常地在布坊忙碌。正午时分，一个身着青衣的老者推门而入。老者看起来约莫60多岁，银须及胸，目光炯炯有神。这位先生需要些什么布料？仲宇客气地问道。老者微微一笑：非也，贫道此来是为众施主指点迷津。仲宇一愣：您是？贫道玄一，乃青云观道士。前日菩提寺明心大师托梦于我，说有一位丧妻的施主需要点化。仲宇顿时想起了那位老僧的预言，心中震惊不已。他小心翼翼地问：大师，您说的点化是？玄一道士环顾四周：此地不宜久留，烦请施主随贫道一行。仲宇犹豫片刻，想起了老僧的话，便吩咐伙计看管布坊，随玄一道士离去。青云观位于城外的一座小山上，远离尘嚣。二人一路无言，走了约莫2个时辰，终于到达。道观不大，却古朴雅致。玄一带着仲宇穿过几进院落，来到后院一间静室。室内陈设简单，只有一张木桌和2把藤椅。请坐。玄一示意仲宇坐下，然后从书架上取出一本古籍。玄天宝录记载，天地有常，人生有数，每个人的寿命长短、福祸吉凶，皆在出生时已有定数。然而上天垂怜众生，对某些特殊之人会有特别安排。仲宇认真听着，虽然半信半疑，但这些天来的巧合确实让他不得不重视。玄一继续道：丧偶者多为上天怜悯之人，因为他们前世多有善缘，今生本该享福，却遭此大难，因此上天会给予他们3件礼物。3件礼物？仲宇疑惑地问。是的，第1件礼物是内心的成长。失去至亲的痛苦会让人更加珍视生命，体会生活的真谛。仲宇点头，这点他有切身体会。自从妻子离世，他确实对很多事情有了不同的看法，不再为小事斤斤计较。第2件礼物是命运的转机。丧偶后，命运多会有重大转折，或是事业有成，或是遇到贵人。仲宇想了想，自己的布坊生意近来确实莫名其妙地好了起来，而且遇到了明心大师和玄一道长这样的高人。第3件礼物也是最重要的礼物，是重获幸福的机会。玄一神秘地笑了笑。仲宇苦笑道：道长，我已失去挚爱，如何能重获幸福？玄一意味深长地说：天机不可全泄，施主且记住一点，3日后你会在城南的古井旁遇到一个身穿红衣的女子，她将成为你命运的转折点。仲宇心中疑惑，却不便多问。他向玄一告辞，返回城中。回到家中，仲宇将这些奇怪的经历告诉了好友李四。哎呀，仲兄，这些和尚道士不过是哄人罢了，你可别当真。李四笑道。仲宇也觉得有理，但内心深处却隐隐期待着3天后的相遇。第3天清晨，仲宇早早起床，打扫完布坊后，便托邻居王婆照看小宝，独自前往城南的古井。古井已有数百年历史，井水清冽，周围种满了古树，环境幽静。仲宇到达时，井边空无一人，他耐心等待着，心想或许这一切真的只是巧合或者骗局。正午时分，太阳高照，仲宇已等得有些不耐烦。就在他准备离开的时候，远处走来一个身穿红衣的女子。女子约莫27、8岁，容貌清秀，但并非惊为天人的美貌。她缓步走到井边，似乎要汲水。仲宇看着女子，心中忐忑，不知该如何开口。就在此时，女子的水桶不慎滑落入井，
他焦急地望着井底。仲宇见状，连忙上前：“姑娘别急，在下帮你取上来。”女子转头看向仲宇，露出感激的笑容：“多谢公子相助。”仲宇找来井边的长绳，将水桶重新系好，顺利地从井中取回。真是太感谢了。女子接过水桶，微笑致谢：“敢问公子尊姓大名？”“在下仲宇，城北开设一家布坊。”“姑娘芳名？”“小女子姓洪，单名一个玉字，家父在城南开设药铺。”二人交谈甚欢，不知不觉已过了1个时辰。红玉告辞时，仲宇鼓起勇气问道：“不知姑娘可否赏脸，明日一同品茶？”红玉略显羞涩，但还是答应了下来。仲宇回家后，心中五味杂陈。一方面，他对这场奇妙的邂逅感到惊奇；另一方面，他又因为对已故妻子的思念而感到愧疚。次日，仲宇与红玉在城中一处茶楼相见。通过交谈，他得知红玉是位寡妇，丈夫3年前因病去世，膝下无子。她现在帮助父亲打理药铺，日子过得清苦但充实。听闻红玉也是丧偶之人，仲宇心中一动，不禁想起老僧和道士的话，难道这真的是上天的安排？接下来的日子里，仲宇与红玉往来频繁，两人都经历过丧偶之痛，有着共同的理解和情感基础。红玉还很喜欢小宝，经常教他认字读书，小宝也亲切地称她为红姨。半年后的一个月圆之夜，仲宇在家中设宴，邀请红玉赴约。饭后，两人在庭院赏月。红玉，这半年来，多亏有你的陪伴，我和小宝的生活才有了笑声。仲宇真诚地说。红玉微微一笑：“宇兄言重了，是你们让我重新感受到了家的温暖。”月光下，红玉的侧脸格外柔美。仲宇深吸一口气，鼓起勇气道：“红玉，我想请你成为小宝的继母，成为我的妻子，你愿意吗？”红玉低下头，沉默片刻，缓缓道：“宇兄，我心中亦有此意，只是什么？只是我有一事相瞒，若说出来，恐怕你会改变主意。”红玉的声音中带着一丝颤抖。仲宇诧异，什么事如此严重？红玉深吸一口气，正欲开口，突然庭院外传来一阵急促的敲门声。自从那天起，仲宇的生活彻底改变。那一夜的敲门声后，红玉道出的秘密震惊了所有人，她竟然是这个惊人的真相，不仅牵出了一段尘封的往事，更揭示了为何丧偶是上天的怜悯安排，而这一切的背后，竟然还隐藏着一个足以颠覆整个周朝秩序的巨大阴谋。急促的敲门声打断了红玉的话，仲宇有些恼怒地走去开门。门外站着的竟是青云关的玄衣道士，他满脸焦急：“仲施主，贫道冒昧打扰，事态紧急。”玄衣的声音压得很低。仲宇让他进门。红玉见状欲告辞，玄衣却道：“红姑娘不必离开，此事与你也有关联。”三人来到内室，玄衣环顾四周，压低声音道：“你们可知道，周王朝近来为何接连更换大臣？传言说是因为谋逆，实则是因为那些大臣都发现了一个可怕的秘密。”仲宇和红玉面面相觑，不明白这与他们有何关系。玄衣继续道：“仲施主，你可记得我们初次见面，我说丧偶者会获得3件礼物，其中第3件便是重获幸福的机会。可我并未告诉你的是，这第3件礼物背后隐藏着一个巨大的秘密。”仲宇心中一紧：“道长请明示。”玄衣从袖中取出一卷竹简，这是天机真谛的记载，上面说明了为何丧偶是命运的安排。世间所有的丧偶者，并非偶然失去伴侣，而是被上天选中的特殊之人。他们的伴侣之死，是为了让他们后续能够遇到真正命中注定的人，从而完成一项重要使命。红玉突然开口：“道长，您是说我与仲宇的相遇并非偶然？”玄衣点头：“正是如此。红姑娘，
你本欲告诉众施主的秘密，想必与你的真实身份有关吧？红玉惊讶地看着玄一，道长如何得知？天机不可泄露太多，但你和众施主的相遇，确实是上天安排，为的是共同完成一项使命。红玉深吸一口气，转向众羽，羽兄，我必须告诉你实情，我并非普通药铺之女，我的真实身份是前朝公主，被秘密送出宫避难。众羽大吃一惊，什么？这怎么可能？红玉神色凝重，3年前我表面上称丈夫病逝，实则是他为保护我而死。我的父亲也并非药铺老板，而是隐姓埋名的前朝忠臣。现任周王其实是篡位者，他杀害了真正的王储，冒名继位。我们一直在寻找能够证明这一点的玉玺，它被藏在了一个只有特定条件的人才能找到的地方。众羽感到一阵眩晕，他怎么也没想到自己会卷入这样的政治漩涡中。玄一倒是叹了口气，没错，而这个特定条件的人就是像你们这样的丧偶者。上天安排你们失去伴侣，又让你们相遇，就是为了完成这一使命。为什么是丧偶者？众羽不解地问。因为丧偶之痛会让人心灵洗礼，看透世间虚妄，只有这样的人才能抵抗玉玺所带来的权力诱惑，不被其蛊惑。玄一解释道，而且只有经历过生死别离的人才能触发玉玺的封印。红玉突然从怀中取出一块玉佩，这是我父亲临终前交给我的，说与玉玺有关，但如何使用他也不知道。玄一接过玉佩仔细端详，此乃佩玉，是开启玉玺封印的钥匙之一，还需要一位丧偶男子的血和一位丧偶女子的泪融合在一起，方能揭示玉玺的藏匿之处。众羽听得云里雾里，这未免太过离奇。若真如此，为何是我？周朝丧偶之人何其多，为何上天偏偏选中了我？玄一神秘一笑，因为众施主与先王有血缘关系。什么？众羽大惊，这不可能，我只是一介布衣，如何与王室有关？众施主可知你的生父是谁？众羽摇头，家父早亡，我自幼由母亲抚养长大。玄一意味深长地说，你的父亲正是先王的同母异父兄长，只因不被先皇看中，被送出宫外生活。你虽然不知自己的身世，但血脉不会骗人。众羽回想起母亲生前偶尔流露出的那些神秘言语，还有那块一直随身携带的古玉，猛然间明白了许多。所以我妻子的死，红玉丈夫的死，都是为了让我们相遇，一起寻找这个玉玺。众羽声音有些发颤。玄一点头，命运的安排有时看似残酷，实则自有深意。你们的前配偶在天之灵必定也希望你们能够完成这一使命，还周朝一个公道。红玉握住众羽的手，羽兄，我本想今晚坦白我的身份，却不知事情如此复杂。若你因此而改变心意，我也完全理解。众羽沉默片刻，突然笑了。既是命运安排，岂能逃避？更何况能与红玉你并肩作战，寻找真相也是我的荣幸。玄一欣慰地点点头。好，时间紧迫，我们必须尽快行动。据我推算，3天后是100年一遇的天地交泰之日，是开启玉玺封印的最佳时机。接下来的2天里，众羽安排好不方的事务，将小宝托付给可靠的邻居王婆照顾。红玉则准备了一些必要的药物和干粮。玄一道士则查阅古籍，确定了开启封印的具体步骤。第3天傍晚，3人在城外的一处古老祭坛集合。祭坛建于数百年前，早已荒废，杂草丛生，石柱倾倒。玄一点燃香烛，摆出法坛，他指导众羽和红玉站在祭坛的东西两端。现在需要众施主的一滴血滴在佩玉上。众羽用小刀割破手指，一滴鲜血滴在了红玉的玉佩上。红姑娘，现在需要你的一滴泪。红玉闭上眼睛，想起亡夫为保护她而死的场景，以及这些年来的艰难处境，
不禁泪如雨下，一滴泪珠落在了玉佩上，与众羽的血融为一体。奇妙的事情发生了，玉佩发出微弱的蓝光，然后光芒越来越盛，照亮了整个祭坛。光芒投射在地面上，形成了一幅地图。这是皇城的地图。红玉惊呼：玉玺是藏在皇宫里。玄一仔细观察地图，不，这是指向皇城东南角的一处密室，那里曾是先王的私人藏书阁，后来废弃不用。地图只亮了片刻就消失了，但三人已经记住了位置。玄一道：事不宜迟，我们必须连夜赶往皇城。三人收拾好东西，连夜赶路。一路上，众羽心中忐忑，不知这次行动是否会成功，也不知道等待他们的将会是什么。红玉似乎看出了他的担忧，轻声道：羽兄，无论结局如何，我都不后悔与你相识。若能共同完成这一使命，也算是对我们前配偶的告慰。众羽握紧红玉的手：红玉，我也一样，命运的安排虽然让我失去了挚爱，但也让我遇见了你。无论前路如何，我都会与你并肩而行。玄一走在前面，听到二人的对话，微微一笑，这正是他期待看到的。丧偶之人因共同的痛苦而产生的羁绊，正是完成使命所必须的精神力量。3日后，三人终于抵达了皇城。为了不引人注目，他们分头行动。众羽假扮成进城送货的布商，红玉装作来城里买药的村妇，玄一则化身为流浪的算命先生。他们约定在城东南角的一家小茶馆会合。茶馆位置偏僻，生意冷清，正适合他们商议计划。根据地图显示，密室就在皇城墙外的一处废弃水井下方。玄一指着自己画的简图说道：这里曾是先王的秘密通道，用于紧急时刻撤离皇宫。红玉思索片刻，此处若真有秘密通道，必定有守卫。我们如何进入？玄一胸有成竹，守卫自然有，但他们并不知道通道的确切位置，只是大致看守那一区域。我已打探清楚，每晚子时至寅时，守卫会换班，有约半刻钟的空当，我们就在那时行动。众羽有些担忧，即便进入了秘密通道，我们又如何找到玉玺？凭借佩玉。玄一解释道：佩玉与玉玺本为一体，后来一分为二，当他们相距不远时，佩玉会发出微光，指引方向。听完计划，三人各自准备。子时将近，他们悄悄来到皇城墙外的指定位置。果然，这里有几名守卫在巡逻。随着更深夜静，守卫开始交接班。就在这短暂的空档，三人迅速行动，找到了那口年久失修的古井。井口已被木板封死，三人合力搬开木板。众羽先行下井，接着是红玉，最后是玄一。井下漆黑一片，玄一取出预先准备的火折子，点燃了一根火把。微弱的火光下，他们看到井壁上有一个不起眼的凹槽，这应该就是入口了。玄一将佩玉放入凹槽，轻轻旋转，石壁发出轻微的响动，一道暗门缓缓打开。三人鱼贯而入，发现里面是一条狭窄的通道，只容一人侧身而行。通道里潮湿阴冷，墙壁上爬满了青苔。他们小心翼翼地前进，通道似乎没有尽头，不断向下延伸。走了约莫1刻钟，通道突然变宽，前方出现了一个宽敞的石室。石室中央有一个石台，四周是一些残破的家具和烛台。这里应该是先王的密室。红玉环顾四周，轻声说道。就在此时，佩玉突然发出了微弱的蓝光。玉玺就在附近，玄一激动地说。三人顺着佩玉光芒的指引，来到石室的一面墙前，墙上雕刻着复杂的花纹，看似普通，但佩玉的光芒却越来越亮。玄一仔细检查墙面，发现其中一块石砖有些松动，他小心地将其移开，里面露出一个小暗格，一个精美的玉玺安静地躺在其中。找到了！玄一小心翼翼地取出玉玺，举到火光下，玉玺通体翠绿，
上面雕刻着精美的龙纹，印面刻有受命于天，既寿永昌8个古字，正是真正的传国玉玺。红玉激动得泪流满面，终于找到了，有了这个，我们就能证明现任国王是个冒牌货，还周朝一个公道。仲宇也感到一阵莫名的激动，他想起了自己死去的妻子，心想如果这一切真是命运的安排，那么妻子的死或许真的有其意义。就在三人沉浸在喜悦中时，密室外突然传来脚步声。不好，有人来了，玄一警觉地说。三人迅速熄灭火把，隐藏在石室的角落。脚步声越来越近，一队举着火把的士兵出现在入口处。奉太师之命，搜查此处。为首的将领高声喝道。仲宇和红玉对视一眼，心中了然，他们被出卖了。玄一冷静地观察着局势，低声道：你们从密道离开，我来引开他们。仲宇坚决地摇头：道长，我们一起来的，就一起走。情况危急，士兵们已经开始搜查石室。就在此时，佩玉突然剧烈闪烁起来，与玉玺相互呼应，两道光芒交织在一起。异变突生，一道耀眼的金光从玉玺中迸发出来，照亮了整个石室。士兵们被强光刺得睁不开眼，纷纷后退。金光中浮现出一个虚幻的身影，一位身着龙袍的中年男子，威严肃穆。父王！红玉失声叫道。虚影微微点头，声音如同从远古传来：玉玺认主，天命所归。仲宇，你体内流淌着王族血脉，加之心怀天下，正是玉玺的真正主人。仲宇震惊得说不出话来，他从未想过自己会与皇室有关，更没想到玉玺会认他为主。士兵们见此情景，纷纷跪伏在地，喊道：参见真王。为首的将领也跪了下来。末将霍明，本是先王旧部，奉命潜伏多年，今见真主出现，愿率部下效忠。原来这些士兵并非追捕他们的敌人，而是忠于先王的旧部，一直在暗中寻找真正的继承人。先王的虚影继续道：仲宇、红玉，你们的相遇并非偶然，乃是天意。你们的前配偶虽然早逝，却是为了成全更大的使命。玄一道长，你作为天意的传递者，功不可没。玄一恭敬的行礼，老道不过是顺应天意罢了。先王的虚影逐渐变得模糊，篡位者即将迎来末日，周朝需要一位明君带领百姓走向太平。仲宇，这重任落在你肩上，望你不负天命。话音未落，虚影消散，只留下闪烁着微光的玉玺。仲宇捧着玉玺，心情复杂。他从未想过自己会有如此身份，也从未渴望过权力。但看着红玉期待的眼神，想到天下苍生正遭受篡位者的暴政，他知道自己别无选择。霍将军，仲宇抬起头，声音坚定：召集你的人马，是时候讨伐篡位者了。霍明激动地领命：末将这就去安排，3日内我们便可集结5万大军，直捣皇城。接下来的3天里，各地忠于先王的势力纷纷响应，军队人数迅速增长。第4天，仲宇率领大军兵临城下。令人意外的是，城内早已大乱。原来篡位者的暴政已经激起了民变，百姓们自发起义，攻占了皇宫多处要地。仲宇军队长驱直入，几乎没遇到什么抵抗就抵达了皇宫。篡位者已经仓皇出逃，但在城外被早已埋伏的军队生擒。1个月后，仲宇在群臣的拥戴下正式登基，成为新一任周王。他的第一道旨意就是为所有因冤屈而死的忠臣平反，并大力推行仁政，减轻百姓负担。红玉被立为王后，她的睿智和善良赢得了百姓的爱戴。小宝则成为太子，接受精心教育，为将来继承大统做准备。玄仪道长婉拒了仲宇封赏，选择回到青云关继续修行。临行前，他对仲宇说：陛下可知为何丧偶是命运的安排？因为有些使命
需要经历过生死离别的洗礼，才能担当。您与王后的前配偶虽已离世，但他们的牺牲成就了更大的善，这便是上天的怜悯，看似剥夺，实则给予；看似残酷，实则仁慈。仲宇深以为然，他明白自己丧妻的痛苦经历，让他更加珍视生命，更能体恤百姓疾苦，而这正是成为一个好君王所必须的品质。多年后，周朝在仲宇的治理下国泰民安，成为历史上最繁荣的时期之一。民间流传着一个说法，丧偶者皆是上天垂怜之人，因为他们在失去中获得了重生的机会，在痛苦中收获了成长的力量。每年的那一天，仲宇都会带着红玉和已经长大的小宝去祭拜他们的前配偶。他明白，正是因为他们的离去，自己才能遇见红玉，才能发现自己的真实身份，才能肩负起振兴周朝的重任。这大概就是命运的奇妙安排吧。在看似无情的剥夺背后，藏着更大的馈赠；在痛苦的泪水中，孕育着希望的种子；在生命的告别里，埋藏着重逢的契机。丧偶看似是命运的捉弄，实则是上天最大的怜悯，因为唯有经历过失去，才能真正懂得珍惜；唯有品尝过痛苦，才能更加珍视幸福；唯有走过死亡的阴影，才能更加热爱生命。这就是为什么丧偶是命运的安排，是老天爷对特定之人的怜悯，因为他们被选中，去完成更伟大的使命，去获取更深刻的智慧，去拥抱更真实的幸福。本故事纯属虚构，请勿将小说情节与现实生活对应，更不应以此作为处理现实问题的参考。丧偶之痛是人生中的重大伤痛，需要时间和适当方式来疗愈，请尊重每个人的情感体验和应对方式。如果你喜欢佛学内容，记得点赞和订阅，不错过每一次深刻的分享和启发。让我们一起探索佛法的智慧，